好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原子少年。啊，这中气十足哎！咪咪的，要不要讲一下你们的名字？好，那我们从凯博开始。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风行者的凯博。大家好，我是克普勒的东汉。大家好，我是天狼星的宏伟。宏伟。我是小行星的君佳。大家好，钻石星球的陈俊熙。欢迎元少年二来到我们的微风戏一之夜。刚刚跳了这段表演，什么时候可以看到实体的播出呢？是我们原子少年二的主题曲《最遥远的男孩》已经上架在我们的 YouTube 频道了。哇！看，请支持，请支持。这是你们第一次参与微风之夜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这次也想特别宣传一下，我们节目明天就播出了。就在8月24号的礼拜六晚间8点，我们会在 TVBS 的欢乐台、精彩台，还有 MyTV 进行全台的首播，希望大家都可以看。然后我们8月31号的礼拜六晚上6点，我们也会上架在我们的官方频道，就是我们的影片。是。详细的资讯都可以在你们的 IG 或者是在 Facebook 可以找得到，是，对不对？希望大家可以实际的行动来支持《原子少年二》。那第一次来到信义微风，又是模拟考之夜，你的心情怎么样呢？你代表来聊一下。我其实今天都很紧张，但是不知道大家刚刚喜不喜欢我的表演？喜欢吗？喜欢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有准备了一下的小段时间。是。准备了一小段时间，有没有想要补充？哎，你不要紧张好不好？因为我们就是非常期待来到这个活动，然后也觉得就是非常荣幸，因为才刚参加原子少年，就是非常来的非常盛大。真的，多少人想要站在微风的舞台，还站不上来哎。非常感到荣幸，谢谢。是，当然除了在我们舞台上可以表演之外，重点是以后馆内的商品行程，有没有人已经先看好？到底要买什么样的单品？可不可以？我看你在笑，可不可以跟着他分享？因为我们有讨论过，就是哎，俊熙有想买的东西，想买什么？大家分享。好，我觉得目前的需求的话，感觉运动商品是最符合。喜欢运动？对，因为我们有常有大量的夜滑，对，就需要一些运动鞋或是运动的部分。是。那最近刚好台中奥运，对，如果大家有喜欢奥运的选手的话，可以在那边购买一些选手的款式。哇，所以待会在里面可以看到你们吗？哦，不好说。不好说，好，没关系，你们还是去关注他们的 IG 跟 Facebook， 可以知道未来的动向。还有没有其他人要补充说明的？站在这个这么大的时尚舞台，听说今天馆内有活动，对，因为我们其实都蛮想算那个。你们已经先物色好说，到底你们想要参加什么样的活动？然后听说就想算，你现在听说很多哎，还有听说什么？告诉我。想说可不可以来？算算看，这个地方今天有哪一个大前辈，就是那个 Beast 的舞蹈组。男团的大前辈，你们刚刚没有碰到吗？还没有，是不是？那宏伟嘞？他想算塔罗，你想算？我想跟大家说，我们现在都有线上投票，可以吗？可以投票。你真的好幽默，但从头到尾满脑子在输入着《原子少年二》的活动资讯。难得的舞台，就是我们希望可以把握这次机会跟大家见面，然后也跟大家说我们的节目真的很好看，然后多多支持我们少年们，我们真的很努力在准备舞台，然后多投票给我们，因为我们每轮都有线上的粉丝投票。赶快大家现在赶快多拿发票，你们这边有影斗俊的粉丝，你们想跟大师兄来好好学习一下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努力才是最重要的，期待你们之后很好的演出哦。还有没有要补充说明？难得的机会哦。不要害羞了，好不好？爱你们，爱你们。好了，谢谢原子少年二，谢谢你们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哦。